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款冬季必备的润肺止咳茶。那最近流感呢、支原体盛行，孩子们真的是集体中招了。在孩子们病好之后呢，总是会咳嗽那么一阵子。那你别担心，你可以试一试这一款非常有效的止咳润肺茶，制作起来也非常简单哈。它不仅可以来缓解咳嗽，还可以给身体呢好好的补充水分。无论是咳嗽呢，还是冬季我们的皮肤干燥哈，它都非常的适合。它主要用到了5味食材，有雪梨干、甘草、陈皮、罗汉果，还有柠檬干。那我这里用到的呢是雪梨干，而不是新鲜的雪梨。那因为梨呢属性是偏凉性的，吃多了会比较寒凉。尤其是脾胃虚弱或者是肺寒咳嗽的人呢，尽量避免多食用这个新鲜的雪梨哈。雪梨烘干之后呢，去掉了梨中的寒气，保留了滋养成分的同时呢，还不带有梨的寒凉。这里用到的雪梨干呢，是我买来的新鲜雪梨自己做的哈，方法非常的简单。感兴趣的朋友呢，可以进入到我的主页来观看这一期视频。好啦，我们去看一看是怎么做的吧。我们首先要把准备好的食材全部倒在养生壶里面，然后煮20分钟左右。这款茶呢，不仅有止咳化痰、润燥的作用，而且味道还非常的好喝。罗汉果的甜加上柠檬干的酸，使这款茶的口感是酸甜的，孩子很喜欢喝。如果你觉得味道不够甜，可以在临出锅的时候加入2块黄冰糖。在这个易感又干燥的冬天，你也赶快为家人煮一壶这样润肺止咳的养生茶吧。好啦，我是爱分享的唐小贤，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啦，拜拜。